大家好，我是 Cherry 颜卓玲。有很多大事在今年发生了在我和狂舞派很多人的身上，可能对很多人来说我们怎样是奇迹，但是我们都觉得这件事是即是很奇迹，好像有些奇迹的事发生了在我们和香港观众的身上。其实很希望可以再重新感受这个感觉。拍电影其实是时间是很百变的，夜晚拍回去之后早，这个是最常见的时间。其实通宵拍摄是对身体是很大影响的。护肤我觉得最重要是由内在开始的，所以我就不会喝冻东西的，果汁汽水那些我完全不喝的，就是喝水暖水。饮食就是除了一般即是少油盐糖，当然不落味精啊，那么多调味料之外，就是越来越偏向食素，特别是礼拜日就全日食素的。大氧运动是很重要的，虽然我不是真的成日可以做到，但是都很珍惜去跑步的时间，因为出身汗呢啲毒都会排出来，那么个人是爽啲，皮肤都会好很多。那护肤品喜欢啲咩呢？喜欢啲没什么香料的，没什么味的，保湿的。喜欢一些有透明质酸成分的，因为我觉得很保湿之余又不会黐粒粒的。特别是临工作前和之后呢，如果有时间就会敷 mask。通常呢我就是做一次擠出来就这样 gel 状或者 cream 状这样擦在面那种的。而在做完东西之后呢就会敷个 paper mask。